啊，你啉到咧忙啊，等下要怎回去？桥都歹啊。歹啦，坐计程车较安全啦。安也未出代志啦。无出代志是你好运，好运冇靠大。正港关心朋友都爱互相扶持甲提醒，啉酒千万唔通开车甲塞车哦。法令有新规定，自100年1月1日开始，无驾照或者初次摕到驾照不满2年，以及职业驾驶人驾驶车辆时，饮有酒类饮料分开所含的酒精浓度，袂用超过每公升0.15毫克。归期饮酒就莫塞车了。